算永久屋已经要盖好了，可是居民还是有些人还是怕怕的啊，所以才会变成有一些人登记然后有过，可是后来又放弃这样。然后有些人可能真的需要，但碍于政府的一些申请条件，虽然说他真的有这个对房子的需求，但他还是没有办法登记到，到现在还是都知道，就还是都有一些人有这样的状况，比较难接触到这些人啦，因为他资格不符合，我们就比较难找到说真的去申请然后没有过的人。可是也一直有在关心这样的议题啊，就是还是有一些人就没有房子住这样，还要再持续观察吧。就算房子快盖好了，可是之后的状大家住进新的地方的状况可能都还要再一直关心，也有可能有一些变化这样，毕竟从山上搬到平地来。现况是因为有再一次的复检，那因为那个时间还没有到，所以要等整个屋况，然后屋主他觉得已经没有问题，已经受到改善之后，那个钥匙才会给这些新的那个屋主。有领了一些这个入住的礼金啊，还有就是能够这些家具的这个礼券，那也付了这些长的镜子等等之类的。礼金是现金一万一万块，就是另外一个礼券它是41张，但是我没有去算，不过应该是蛮多的了。这些礼金当然就是因为是这个是善款嘛，那我们要好好的来善用它，那也要添过新的这些家具啊，或者是厨房用的用具啊等等这一类啊。目前我们在新来部落哈，我们第一期原来我们核定的是229户，那后来我们来一村有12户，或许是基于个人的考量，各户的考量，他们就把他们的申请案把它撤回去了，所以变成我们在整个新来部落一期里面会有空了12户的那个永久屋。那这12户的永久屋到最终它应该不会空着了。怎么说？因为我们知道最近我们整个来一乡又在酝酿，是不是可以有所谓第三期的一个开放申请？因为可能部落里面都还有一些申请的声音啦。那当然，因为我们整个永久屋的政策是透过 NGO 团体来协助的。那当然，我们还要再考量说，是不是有NGO 团体愿意来协助再盖所谓的第三期？那如果有团体愿意来协助的话，那我们会把这剩下的房屋。你们有在安置所那边有那个吗？有房子吗？有啊。啊，那边不是有冷气冰箱之类的？啊？安置所不是有冷气冰箱？没有冷气，有家电、冰箱啊、电视什么的。那你们搬过来住那边的那些家电呢？他们要一律回收。是吗？对。不给你们了。可能要预备下一次的安置所。如果打折给你们，要不要？打折是没有听说过，因为最近很忙，我都没问他。或者这是干什么用的？对呀，不是我来的。